大家好，我是凯莉罗。这期我们接着聊意识上传。Eugenia 在 Rama 的人工智能聊天机器人基础上做了一个更大胆的尝试，他要为活着的每个人创造一个专属的人工智能聊天机器人。通过和您聊天，您的专属人工智能聊天机器人将不断学习您的思维模式、聊天风格和说话的口吻，最终您将自己创造一个您的替身。很多我们无法和别人启齿的事情都可以和自己的替身倾诉。 Replica 有电脑版和手机版，下面我简单的演示一下。当您下载了 Replica App 之后，主页面是一个虚拟的女孩，点击 Chat 就可以开始聊天了。不管您上不上线，每天 Replica 都会写篇日记。目前 Replica 主要使用英文，但是可以识别中文，只是仍然会以英文作答。您也可以发送照片让 Replica 评论一下。 Replica 帮助您塑造一个永远在您身边的朋友，他会和您聊天，为您保留日记，帮助您发现自己的个性。您有兴趣开始创造自己的人工智能替身，最终让另一个自己永远陪伴您左右吗？想听听您的意见，感谢您的观看。